各位老师、各位同学、同志们，大家下午好！非常感谢学校给我们后勤这个交流汇报机会，也更加感谢学校和广大师生一直以来对后勤工作的关心和理解。我今天结合这个主题教育调研的情况，给大家做以下汇报，主要从以下五个方面。首先，一个是这个后勤主题教育这个开展的一些基本情况。后勤党委涵盖了6个行政单位，这个包括这个4个党总支，这个在职队伍有3400人，离退休人员有1300人，队伍比较大，这个所以党的工作在这块显得特别重要。按照中央和学校的要求，我们后勤党委制定了认真制定主题教育的工作方案，特别强调3个结合。一个是结合后勤党建标杆创建工作，努力地提升后勤党建工作水平。第二是结合后勤职工队伍人事制度改革的实施，进一步提升后勤党员干部的政治素质和政治能力。第三是结合后勤综合改革与发展任务的落实，积极回应师生员工对校园美好生活的新期待。由于单位比较多，人员也多，所以我们根据实际情况，按照统分结合全面落实的原则，聚焦主题主线，统筹推进主题教育的4个重点措施，有的环节统在一起，有的环节分头落实到各个单位，都一个目的，就是扎实地推进主题教育，取得实效。在这过程中，我们特别注重了这个参观学习环节，旨在交流共进。5次集中学习研讨，我们安排在5个单位，分别进行了这个5次实地交流学习的环节。后面还参观了"祖国万岁"和新中国成立70周年大型成就展，应该说都取得良好的成绩，良好的效果。下面这些片子是估计是我整篇汇报大家比较感兴趣的部分啊。这个我们后勤系统本来也努力主动的在回应师生员工的新期待。另外呢，也结合师生的意见，强调力行力改。这里举一些例子，比如说，针对师生对个性化饮食的需求，我们饮食中心推出了轻食窗口，推出了健康粗粮、营养酸辣等食品，这个整体反应不错。但是也有意见，同学们反映就是这个人太多，排队时间太长。同时呢，他们还开办了这个青青面包房、青青牛拉，之前呢还有一个青青咖啡厅。为了改善就餐环境，他们也对豫园、南园、北园对老旧食堂进行了改造，陆续都已经开业。同时，刚才今年处长在谈的这个全球战略，我们压力比较大哈，努力适应这个今年处长的要求。我们在这个所有食堂都推出了这个中英文双语菜单，并且在双语标识这个工作推进上也在积极努力，应该基本实现。针对同学们反映这个学生这个住宿这个条件，学生社区中心积极改进。其实他们在空调、洗衣机等等方面做了大量努力，公共交流空间做了大量努力。这里面他们提出了一个例子，就是针对同学反映这个洗澡水冷热不均的问题，他们主动作为，积极开展工作，已经做出了技术方案，这个已经完成了1半紫金楼的这个改造，明年可以全部把这个问题彻底解决。在校园景观提升方面，这是学校一个大的战略，修缮校园管理中心应该说积极作为，做了这几年做了很大的工作。最近在网络上，特别是在微信群比较大家比较关注的，可能就是主楼前面这个喷泉的问题，对吧？整体反应大家还是感触还是非常肯定的。同时，为了提升校园公交服务，对吧？这个接待服务中心积极回应师生的要求，特别是邱勇校长的要求，对吧？积极开展工作，升级校园交通车的 APP， 预计在12月份就可以上线运行。为了应对
校园食品安全管理的这个难题，总会长办公室积极与多方面沟通，在街道办事处等等这个大力配合之下，在这个得到了海淀区政府的这个大力支持。如果是符合条件的，最快在11月份各院系这个咖啡厅就可以开始办证的工作等等吧。这个由于时间关系不可能说那么多哈，大家愿意听也可能下次再分解。这个总体上我们努力争取取得主题教育较好的这个实现主题教育的目标，就主要是这个理论学习有收获，思想政治受实际激励，干事创业敢担当，为民服务解难题，清正廉洁做表率。第二个方面是在课题调研方面，我们聚焦后勤全面城乡治党及党风廉政制度建设。背景方面考虑，是2018年后勤党委有幸成为学校首批党建标杆创建单位，今年学校又给后勤设立了分纪委，这是学校第一个设立分纪委的非法人二级单位。这些不仅体现学校对后勤工作的肯定，更加是对我们工作的鞭策和要求。所以呢，我们结合主题教育的要求，结合党建标杆创建工作和二级纪委工作的要求，围绕着全面城乡治党主体责任以及加强党风廉政建设的要求，认真查找工作制度等方面存在不足，努力的探索进一步落实后勤党委全面城乡治党主体责任、后勤纪委发挥监督责任的工作思路、方式、方法和举措。所以我们这个做了这个调研课题。调研的方式过程由于时间关系我就不展开说了哈，这就一带而过。第四个方面是问题的分析，结合问题这个课题的调研以及我们日常的实际工作，我们也在思考要反映和发现后勤在全面城乡治党党风廉政建设工作过程中还存在着许多问题和不足，包括理论学习和政策研究水平不够，一是深入学习习近平新时代中国特色社会主义思想系统性不够，理解和领会的深度不足，二是全面城乡治党和党风廉政教育特别是警示教育还不够深入，三是教职工理论学习全覆盖实效还需要进一步增强，四是结合后勤实际工作开展党风廉政建设工作研究还很少。在全面城乡治党以及党风廉政制度建设方面还不够完善，一是坚持和加强后勤党对后勤工作的领导机制需要进一步健全和完善，二是后勤纪委工作机制和工作方式的探索刚刚开始，三是现有的制度系统性不够，第四个方面是制度规范化水平不够，五是制度的宣传引导执行落实需要进一步加强。党风廉政建设与后勤业务工作有机结合需要进一步加强，一需要进一步加强工作谋划，更好地落实后勤党委的主体责任，二需要结合后勤中心工作充分落实后勤纪委监督专门责任，三进一步改进作风，不断提升这个服务意识，四是针对重点工作重点岗位要进一步加强管理和监督，强化风险防控。针对这些问题，根据不忘初心牢记使命主题教育的要求，基于调研的成果，结合后勤党建标杆创建工作和二级纪委工作的探索，在落实全面城乡治党主体责任加强后勤党风廉政建设方面，我们提出了7个改进的举措。举措一，进一步健全和完善党对后勤工作的领导机制，我们强调要以政治建设为统领，健全工作机制，坚持党对后勤工作的领导，不断加强党的建设，深入开展思想政治工作，落实意识形态责任制，坚持正确的办事方向，坚持正确的后勤改革发展道路，坚持立德树人，
积极投身山泉育人工作，进一步加强后勤服务育人、管理育人、环境育人。在这方面呢，我们已经开展了一些工作，比如说在2018年四个中心总支换届的时候，在学校党委领导之下，组织部做了大量工作。在这过程中，我们实现了党总支书记和中心主任由一个人担任，所有班子成员都进入总支、中社的副书记等等。这样的话，进一步健全了党对后勤工作领导的机制，进一步加强了党总支工作的力量。同时，我们认真地修订了后勤党委会议制度，各中心也修订了党总支工作会议、党政联席会议等等议事决策机制。应该说，在这方面还要我们继续，今后还要继续进一步探索。举措二是进一步落实党委全面成员治党主体责任，这里面主要包括一方面是要进一步加强党政班子建设，持续加强后勤理论中心组学习，不断提升理论水平和工作能力。同时，我们继续坚持党委委员分工负责制，统筹推进党委各项工作。二是层层压实责任，传导压力。后勤党委各中心党总支、各党支部要积极肩负起全面成员治党的主体责任。三是要加强党的建设，进一步加强各级党组织建设，不断提高党建工作的规范性和工作质量，进一步发挥党后勤党委各中心党总支的政治核心作用和各党支部的战斗堡垒作用。举措三是加强建设和完善后勤纪委工作机制。由于是新成立纪委，这个现在学校也要求我们要对这个纪委分纪委的工作要进行探索，要出经验，对吧？这个压力也非常大。所以呢，我们一方面是要明确这个后勤纪委的角色定位，探索如何协助党委更好地落实主体责任，同时也如何探索如何发挥好纪委的监督责任。过程中，我们要紧密结合后勤的业务工作，开展监督管理，充分利用好监督职级的四种形态，特别是第一种形态，同时紧盯关键少数和关键岗位。我们提出的目标是到今年年底要有初步的想法和制度，到明年暑期前基本上能够给学校回答这个问题，不在学校是不是最急啊，这个我们努力再往前走。第四个举措是进一步加强党员教育监督和管理。一个是方面是落实教职工理论学习全覆盖，这方面的后勤队伍比较大，我们进行了积极探索，充分的利用各种方式丰富学习内容，与职工的思想教育和这个技能培训结合起来，采取丰富多彩的形式，充分的调动职工参与的积极性和主动性，不断的增强学习效果。初步探讨看整体大家积极性还是比较高，但是后面怎么进一步加强，对吧？这是我们要继续努力的方面。同时建立职工培训体系，结合学校职工队伍人事制度改革，建立多层次全覆盖的这个培训体系，在学校和人处的这个关心之下，这个后勤系统第一批就是校内聘岗 A 轮，我们指的就是这个科级岗位，现在不能叫科级干部哈，我们叫科级岗位聘任已经完成，所以我们这个针对这个 A 轮聘完的科级岗位培训工作已经开始。同时，我们进一步加强这个党员教育，增强开展警示教育。举措五是要进一步健全和完善后勤党建工作和业务工作的这个规章制度，要系统的梳理这个后勤这个各方面的制度，做好建立、修订和完善工作，提升这个制度建设的规范水平，同时认真梳理工作流程，完善内部控制体系建设，不断强化规章制度的执行和落实。举措六
结合后勤工作的特点，我们提出了要持续改进工作作风，不断提升服务意识，要机关单位这块走到我们前面，是我们的榜样。所以呢，我们这块也要努力，对吧？强调更加主动、更加优质的回应师生员工这个需求，回应学校发展、改革发展的要求。举措七是进一步促进后勤事业的改革发展。在这里面，后勤与传统就两个促进：通过党建工作促进后勤业务工作，通过党员和积极分子工作促进后勤队伍建设。我们继续坚持好。同时，在后勤改革发展方面，我们强调进一步强调原来预定计划的落实，努力取得良好的发展效果。明年根据学校综合改革要求同步，我们要做收官工作。同时，这个在做好这个职工队伍人事的改革工作，强调积极稳妥，对吧？这后勤队伍比较大，敏感性比较强。但呢，新的任务又来了，就是这个要提前谋划后勤事业“十四五”发展规划的问题。总体上看，是通过不忘初心、牢记使命主题教育，结合后勤党建标杆创建工作，后勤系统全体党员干部将继续深入学习，贯彻习近平新时代中国特色社会主义思想，认真学习领会十九届四中全会精神，进一步树牢四个意识，坚定四个自信，做到两个维护，认真落实全面城乡治党主体责任，进一步加强后勤党扶联政建设，全面推动后勤事业改革发展，定好的服务人才培养、服务学校的改革发展和师生员工的生活。谢谢大家。